极限悬浮十小时，这个我就不太懂。对，悬浮是什么意思？那时候演坏人，然后被好人抓到，然后就被吊起来，在棚里面被吊起来。对，所以你要吊钢丝的意思吗？对，我在棚里吊钢丝，吊了，其实是十几个小时啦，因为你吊到忘记了。然后因为你拉上去，你如果放下来，过了一下，你又要再拉上去，所以不如就一直挂在上面。都没有下来，十个小时都没有下来。哦天啊！只有下来一次，就是中间放饭放，怎么尿尿吧？对，尿尿要干嘛？那个时候去，这怎么行？你这个拉到来有可能会拉伤了。对啊，所以我那场戏我还记得拍到早上五点多快六点，然后隔天又继续拍，所以我那时候整圈那个胸腔这边有筋膜炎。是啊，超痛的，我连呼吸都痛。我那时候必须要吃很强的止痛药，一般的普拿疼那些是没有用的，然后是那种黄色大颗的，然后大概三四个小时就要吃，我大概持续吃了三个多月，然后一直都没有好，到那部戏杀青还没好。而且那时候我还记得我很惨的是，戏里面我要装可怜，就要哭得稀里哗啦，然后跟我戏里面那时候演我阿公是烈哥，杨丽烈哥，我要哭，很真诚的哭，然后说我真的没有做这件事，就是被诬冤枉什么的。然后那哭戏，然后又很大场，你又要讲很多话，你又要哭又要喘的，我真的是痛到一个，我只要一卡我就趴在那个桌子上大哭，我是真的大哭，因为真的太痛。我好像过了三年多啊，过了三年多，然后有一档戏我要穿礼服，礼服不是有马甲吗？那个马甲因为它是后面拉绳的。我那时候整个拉住之后，我整个觉得那个感觉又要来了，又来了。对，而且我想让我害怕的是，我想说怎么三年多了没好，还会痛？你那应该是内伤，然后没有真正的治疗好。对，然后我还记得有一次是也是让我棚内拍到了快早上，然后早上又直接整装，然后出外景，被我是拍那个什么被记者追，一群记者追你。然后那时候我还穿着高跟鞋，穿着高跟鞋，我还记得那时候导演说五四三二就开始跑。然后饿的那一瞬间，我就拔腿跑的那一瞬间，我就觉得我的大腿有一种给卡住的那种，就给了一下这样。然后想说，哎，是抽筋吗？然后想说，可是我还可以继续跑，应该是还好，可能拐了一下而已。后来那一整天的外景拍完，回到棚内是下午了，然后去了厕所坐下来，怎么感觉裤子很紧，就是大腿很紧。然后就看了一下头，哎，这不对，一般大腿不是大家都是平的吗？对，我那时候大腿整只就两只脚这样拱起来，哇，真的不夸张，真的拱起来。我可以问一下你是不是神经特别大条？你怎么可以？因为我这样子回去之后感，无感，就是回去之后才想说，怎么会这样？因为你已经累到一个，就是你身体的那些像有时候撞到啊、跌倒什么的，你都不觉得痛，通常都是回到家收工之后回到放松，你才觉得痛。天啊，对，我那时候就是坐下去才发现说，天啊，我大腿怎么肿成这样？对，是为什么？拉伤，那个肌肉撕裂伤。所以就那医生就说你也太夸张，怎么会有人两只腿都这样子？对啊。然后就回来之后裤子都没有办法穿，因为他们帮我包的像象腿一样，这两只超肿。那天那阵都穿蓬蓬裙，对，就只能穿那种裙类啊，或者是比较裤裙比较宽的，对。好辛苦哦，受伤还不能休息，演了好几档的坏人，尤其是那个世间情的黄英玲那时候，那时候有很多的观众就是三不五时都会寄信来骂你，里面骂我就算了，他有些是手写信，写到你看得到他的字迹是越来越气愤的啊，然后有一些集里面会有银纸，银纸会有名字。类似像头发之类的东西，哎呦，我想说哇，太不理智了。对，他诅咒你说我咒死你全家，全家都去死，什么人这样弄。可是时间久了之后，就开始社恐。就你心里会有一个感觉是，我好像就是这么讨人厌。就连有时候跟人家擦肩而过，人家不小心碰到你，我们一般都会觉得啊，应该不小心的。可是那时候的我的心理状态是，他一碰到我就觉得。他就是故意的，对，就整个很扭曲，很扭曲，甚至跟你对戏的演员，对，资深演员是，他就跟旁边同一组的，他就讲说，跟你讲，他可以演成这样，代表他本人就是这个样子。以我多年的经验，我告诉你，你看他的眼神，你看他说话的口气，
然后好死不死我刚好就听到了，揍他啦！我真的觉得哇，我也是妈妈生的，对，为什么可以讲这种，而且是一个很资深的前辈，快告诉我们是谁？我们有小本本吗？那时候真的不敢出门，不是因为觉得说自己演的戏很多人看很好，是，不是，真的是怕在路上莫名其妙被攻击或什么的，真的真的很可怕。因为我那时候连拍外景，路边的阿伯骑车骑一骑都会停下来，啊，你就是黄英里，要改过，你昨天也没有怎么的骂，一直狂骂的那一种。对，因为我们演员的话，你知道你在演戏，你的身体是不知道你在演戏的。是啊，对，我们自己知道，但你身体会当真，你现在所有的情绪对他来讲都是真的。对，所以你一定要去学会怎么样去调试它，去清理它，不然真的很容易会生病的。对。